家里有老人的朋友们，今天林婉要跟大家聊一件非常重要的事，这件事关系到您家里长辈的福利，也关系到整个家庭的负担。您知道吗？政府有一笔钱是专门准备给长辈们的，65岁以后，每个月可能能多领好几万块，这绝对不是骗人的，而是实实在在的政策福利。但让人心疼的是，全台湾竟然有超过90%的长辈完全不知道这回事儿，就让自己的权益白白睡着了。这笔钱的关键就在一张小小的证明上。很多人一听到这个证明的名字，就会想，哎呀，那是不是要残废了才能申请？太不吉利了。林婉在这里要大声告诉大家，根本不是这样的。哪怕您只是觉得走路比以前慢了一点，记性有点不如从前，或者耳朵没那么灵光了，都可能有机会申请到。今天林婉就抛开所有复杂的条文，手把手一步一步的教您怎么把这笔本就属于您、属于您家的钱稳稳的领回家。大家好，我是林婉。如果大家不想错过任何一条能让生活更轻松、更有保障的福利资讯，请您一定先给这个影片点个赞，把它收藏起来。更重要的是订阅我的频道，这样每当有重要的好消息，您就能一时间收到，再也不怕错过了。我们直接进入主题。今天要跟各位叔叔阿姨、各位朋友们介绍的这张身份证明，它的全名叫做身心障碍证明。我知道很多长辈一听到障碍这两个字，心里就咯噔一下，特别排斥，会觉得我又没缺胳膊少腿，好好的去申请这个，多丢人啊！让邻居亲戚知道了，会不会在背后指指点点？林婉非常理解这种心情，但如果您心里有这么想，我们今天第一个要做的就是一起把这个旧观念彻底打破。大家要明白，现在的身心障碍证明早就不是过去那种残障手册的老概念了。以前可能更多的是看外表，看你身体有没有明显的缺损。但现在政府的观念完全进步了，它看的不是你的外观，而是你的功能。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政府现在关心的是您的身体状况有没有影响到您过日子的能力。林婉给您举个最实在的例子，比如说您的膝盖关节退化了，走路就疼，虽然两条腿都好端端的，外表看没什么问题，但您就因为疼，自己没法走去菜市场买菜，没办法自己上下楼梯，甚至在家里从客厅走到厕所都需要扶着墙或者要人搀一把。这种情况就叫做日常生活的功能受损了，这就很可能符合申请的条件。所以各位长辈，咱们真的千万不要觉得这是什么丢脸的事儿，这恰恰是您年轻时候为家庭、为社会辛苦打拼了一辈子，依法纳税、奉献付出，如今年纪大了，身体有些地方不方便了，国家和社会本来就应该给您的照顾和回馈，这是您应得的权利，堂堂正正，绝不是乞讨。根据官方的统计，全台湾至少有30多万个家庭，家里明明有长辈符合资格，却要么因为观念转不过来，要么根本不知道有这么个好东西，从来没有去申请过。林婉每次想到这个数字，都觉得特别可惜。您知道吗？一旦成功申请到这张证明，它能给您的生活带来多少实实在在的好处吗？那简直就像一个为您晚年生活量身定做的福利大礼包。首先，最直接的好处就是钱。这张证明可以用来申请生活补助金。政府会根据您家的经济状况以及评估出来的障碍等级，每个月定时定额的把钱汇到您的账户里，金额从3000多块到8000多块不等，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如果您家是属于低收入户，那能领到的金额还会更高。就算您不是低收入户，只要符合一般资格，每个月多出这几千块钱，不管是拿来加菜、买点营养品，还是应付日常开销，都是非常有力的补贴，能让手头宽裕不少。第二个大好处是看病省钱。人年纪大了，难免要和医院打交道，医疗开销是很多家庭的一笔重担。有了这张证明，您去医院挂号，挂号费可以直接减免，一些必要的检查费用、药品的部分负担费用，政府也会帮您承担掉一部分。您可别小看这每次省下的一点钱，日子久了，经常要看病拿药的话，长期累积下来，省下的医疗费是非常可观的，能大大减轻家里的经济压力。第三个是交通优惠，这个真的超级实用。您拿着这张证明去坐公车、搭捷运、乘火车，甚至坐高铁，统统都可以享受半价优惠。而且不只是您自己半价，如果您出门需要一个人陪同照顾，那位陪伴者也可以一样享受半价。咱们来算笔账，比如说您住在台中，要和孩子一起去台北的医院复诊，2个人坐高铁来回，原本票价可能要好几千块，现在直接对半省下来，这一趟就省了上千元。如果每个月都要出门几次，这不就等于变相帮家里省下了好几千块的交通费吗？除了上面这些看得见的，还有很多隐形的福利。比如说每年报税的时候，家里如果有一位持证的身心障碍者，可以享受非常高的特别扣除额，这能帮子女省下不少的所得税。再比如，如果您家里有车，汽车的牌照税是可以申请减免的。还有，如果您需要购买辅助器具，像轮椅、
助行器、助听器，或者想要在家里浴室安装安全扶手，做防滑地板改造，政府都有专门的补助可以申请，最高能补助好几万块钱呢。所以大家看，咱们把这些零零总总的福利、生活补助、医疗减免、交通半价、税务优惠、辅具补助全部加在一起，再平均算到每个月里，说它相当于每个月多领好几万，真的不是在夸张，而是实实在在能拿到手的好处，是能真切提升晚年生活品质的保障。那么，到底什么样的身体状况可以申请呢？林婉特地为大家整理了8种在长辈中最常见也最容易符合的情况，您不妨对照一下，看看自己或者家里的父母长辈有没有类似的状况。第一种是失智症，这是现在越来越常见的情况。如果家里的长辈开始记忆力明显变差，刚刚说过的话、做过的事儿转眼就忘，或者出门容易迷路，认不出熟悉的街道，甚至慢慢连亲人都认不太清楚了，性格脾气也可能变得和以前不一样，比如多疑、急躁、重复问问题，这些都是失智症的征兆，只要经过医院神经内科或精神科医生的专业确诊，就可以进行评估申请。第二种是中风后遗症，如果长辈曾经中风过，虽然已经出院回家调养，但留下了后遗症，比如一边的手脚使不上力，走路不稳，歪歪斜斜，或者有一侧手臂无法抬起，手掌握不紧东西，又或者说话变得含糊不清，像大舌头一样，这些因为中风导致的功能损伤，也完全符合申请的资格。第三种是严重的关节退化，很多长辈深受其苦，比如膝盖退化、髋关节退化、髋关节退化，走路时疼痛难忍，走不了几步路就得停下来休息，严重的时候甚至需要依靠轮椅。虽然从外表看四肢健全，但只要经过医生评估，确认您的行动能力已经严重下降到影响日常生活，就可以申请。第四种是视力受损，这里指的不是普通的老花眼，而是即使佩戴了合适的老花镜或近视镜，看东西仍然非常模糊，比如看不清报纸上的字，必须借助放大镜，或者看路标，识人脸都困难，这种情况已经严重影响了安全和生活自理，就符合条件。第五种是听力受损，很多长辈有重听的问题，跟他说话要很大声，或者电视声音开得震天响，自己却不觉。如果去医院耳鼻喉科检查，发现即使佩戴助听器，听力改善仍然有限，交流存在很大障碍，这就有机会申请。第六种是长期洗肾，也就是肾脏功能衰竭，需要每周固定2到3次到医院进行血液透析洗肾的老人家。这种情况是明确符合资格的，因为它对生活的影响是长期且重大的。第七种是慢性精神病，比如长辈长期受忧郁症、焦虑症、躁郁症或思觉失调症等困扰，情绪和行为状态严重影响到正常的家庭生活与社会交往，经过精神科医生诊断和评估也是可以申请的。第八种是重要器官失去功能，比如说心脏功能很差，稍微走动一下就气喘吁吁、心跳加速，或者肺部有严重疾病需要长期吸氧，再或是肝脏有严重问题，如肝硬化晚期等。这些情况只要经过相关专科医生评估，确认其功能衰竭程度影响到日常生活，就都有机会。林婉说到这里，您心里是不是大概有点数了？如果您感觉自己或者家人的情况好像跟上面说的某一条沾上边了，那接下来最关心的肯定就是具体该怎么去申请呢？别担心，申请流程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和可怕，只要跟着林婉下面讲的这4个步骤走，一步一步来，很快就能办好。第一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叫做找对医生说对话。您需要先带长辈去一家规模比较大的医院，挂对相关的门诊，比如怀疑是失智，就挂神经内科或精神科；如果是关节问题，就挂骨科或复健科。到了诊间，见到医生时，千万不要只是跟医生诉苦说我这里痛那里痛，而是要清晰明确地向医生表达您的需求。您可以这样说：医生您好，我父亲母亲这个关节记忆听力的状况已经严重影响到他自己日常的生活了，比如自己出门做家务都很困难。我们想请问一下，能不能帮他申请做身心障碍鉴定？这句话很重要，一定要说出口，这样医生才会明白您的具体诉求，才能后续帮您安排专业的评估。第二步是去区公所拿表格，您需要准备好长辈的身份证、最近的1寸或2寸照片3张，以及长辈的印章。如果长辈本人不方便前往，您可以代为办理，记得带上您自己的身份证和印章。然后去到长辈户籍所在地的区公所，找到社会课或社政课的柜台，直接跟工作人员说：您好，我要申请领取身心障碍鉴定表。柜台人员就会给您一份正式的申请表格。第三步是回医院完成鉴定，您把从区公所拿到的这份鉴定表带回第一步去看诊的那家医院，交给医生。医生会依据表格上的项目为长辈进行身体功能的专业检查，
在这个过程中，医院通常还会安排一位鉴定专员，可能是社工、治疗师等专业人士，来面对面的评估长辈的生活自理能力。他会问一些很具体的问题，比如阿伯阿姨，您能不能自己吃饭、自己洗澡穿衣服、自己上厕所，在家里能安全的走动吗？这个评估环节至关重要，长辈一定要根据实际情况回答，千万不要因为好面子，明明做不到却硬说可以。诚实的评估才能真实反映需求，也才能获得相应的福利等级。第4步就是等待证明寄到家。完成医院的所有鉴定流程后，您这边需要做的事就基本结束了。医院会将所有鉴定资料送到卫生局审核，卫生局审核通过后再转送到社会局。如果审核通过，社会局就会制作一张卡片式的身心障碍证明，然后通过公文通知您去区公所领取，或者直接用挂号信寄到您家里。整个过程大约需要1个月左右的时间，您只需要耐心等待好消息即可。在申请的过程中，林婉还要特别提醒大家几个很容易踩到的坑，一定要注意避开，免得前功尽弃或后续麻烦。第一个坑是这张证明有有效期限，很多长辈以为证明拿到手就一劳永逸了，其实不是的。身心障碍证明上面会明确写着下次鉴定日期，大部分的有效期是5年。您一定要在到期日之前，通常是提前2到3个月就去办理重新鉴定，也就是换证。如果过期忘了去办，证明就会自动失效，所有的补助和优惠都会立刻被停止。到时候你想恢复，就得重新跑一遍全部流程，非常麻烦。第二个坑是有些永久性状况也需要换证，比如因故截肢，这确实是永久性的损伤，政府可能会在证明上注明免重新鉴定。但是免鉴定不等于不用换证。到了有效期，您仍然需要去区公所办理换发新证的手续，因为证件上的照片需要更新，个人资料也可能有变动，所以千万不要以为医生说永久就不用管了，换发新卡这个动作是必须做的。第3个坑是千万不要相信黄牛或代办包裹，现在外面可能有些人声称认识医生，有关系，可以保证通过鉴定，但要收取高额的手续费。林婉郑重告诉大家，整个申请过程完全是免费的，您最多只需要支付医院的挂号费和少量鉴定费几百元。医生是专业的，也是有职业操守的，绝不会因为谁说情就随意开具证明。只要您的状况符合标准，按正规程序走，一定能办成。如果不符合标准，找谁都没用，还白白浪费钱。最后，林婉还想再跟大家多聊几句心里话。这张身心障碍证明，它真的不只是一张卡片，它是政府和社会给我们长辈的一份沉甸甸的关怀大礼包，它是您安享晚年的一个坚实保障，也是帮助子女减轻照护与经济负担的一个好帮手。很多长辈怕手续麻烦，怕看医生时沟通不畅，或者还是在意别人的眼光，林婉真的觉得这些顾虑咱们都可以放下了。现在的社会越来越重视长期照护，越来越关注长者权益。您去区公所办事情，工作人员大多很耐心、很客气，社会的观念也在进步，大家更能理解与体谅。如果您听完之后还是不太确定自己或家人是否符合条件，或者不知道家附近哪家医院可以做鉴定，这里有一个最简单的方法，直接拿起电话拨打1957，这支免费的福利咨询专线，电话那头有专业的社工，他们会非常耐心地解答您所有的问题，甚至可以直接告诉您离您家最近的有鉴定资格的医院在哪里。各位叔叔阿姨，各位朋友们，钱和福利就在那里，是政府编列了预算，真心要发给有需要的长辈的。您不去申请，不去领取，它就永远躺在国库里，不会自己跑到您的口袋中。为了咱们自己晚年能过得更舒适、更有尊严，也为了不给孩子们增添太多的压力，请您今天看完之后，好好的、仔细的想一想，检视一下自己和家人的状况。哪怕您觉得只有5-6成的可能，也值得花点时间去试一试，跑一趟流程，这不丢人。这是智慧，是为自己和家庭争取应得的保障。好了，今天的晚点聊生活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林婉的这些话能真的帮到大家，唤醒那些睡着了的权益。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有帮助，请不要吝啬，给您的小手点个赞，并且把这个消息分享给您身边的亲朋好友，特别是那些家里有长辈的家庭，您随手的一个转发，可能就能帮助一个家庭每个月多出一份重要的收入，减轻一份沉重的负担，这真的是一件功德无量的好事。我是林婉，我们下期再见，祝大家健康安乐。